公子。是石道姑啊。你这是打哪儿回来呀？哦，我刚从外面回来。我知道你是从外面回来，你是从哪个外面回来呀？道姑，你问这个干什么？公子住在我观中，我难道就不能问问了？我们这儿道观呐，小道姑众多，其实你这男人呐，就不应该住进来。哦，对，多谢石道姑关照。是这样，我刚才有些饿了，出去呢买了一些吃的。哎呦，正好我肚子也饿了，我看看。道姑啊，实不相瞒，我这几日顿顿吃素，实在是忍不住了，便去外面买了一些荤腥回来。你怎么可以把荤腥带入我观中来呢？你这不是玷污了我这清修之地吗？啊！是，道姑，我知道错了，我这就去把它给扔了。站住！算了，公子又不是出家人，不必守我们的清规戒律。这回便算了。多谢石道姑，但是我不管你吃肉也好，喝酒也罢，但有一条你不能破了我这的色规。我这里的小道姑众多，六公子可要守规矩啊！那是自然，那是自然。好了，我告辞了。公子享用吧。奇了，这简直就是梦中奇缘呐！进度分明，似俨然，远观自在，若非仙。他年得报，禅功课。不在梅边，在柳边。不在梅边，在柳边。难道这是杜家小姐在暗示于我？
我看再还你们1个月，你们也叫不够绸缎。行了，不用了，既然叫不够绸缎，就把你老婆递给老爷我吧。住手！有本事你出来！什么人不用你管，你把那姑娘放。有本事你出来！啊！告诉你，老爷我不是瞎拉的。姑娘不要害怕，他们不会再来。娘子，相公，感谢恩人暗中相救，请恩人现身，受何三一拜。我不能现身。啊，这是为何？因为我是鬼魂。恩人说笑了，世上哪有鬼魂仗义救人之理？恩人请出，受何三以礼。我真的是鬼魂。姑娘，就算姑娘是鬼魂，也一定是个好鬼魂。请问姑娘芳名？我叫……姑娘不愿现身，我何三不敢再求。只是姑娘连姓名都不愿留下，我何三一辈子心头不安的。我叫杜丽娘。杜姑娘，请问姑娘家住何处？改日必当登门拜谢。丽娘只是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。这位大哥不用多礼，告辞了。这样的好心人，怎么可能是鬼魂呢？他只是不愿意接受我们的恩谢罢了。多好的鬼魂呐！娘子，我们走。大人，你看看，这是牛头啊！哎呦，牛头下去了。哎呦，你看看，这是马面，马面。哎，好，不错。你看看，大人，这是您呐！我，我有这么难看？哎，去！哎，就是，来呀！大人，这是黑白无常啊！够了！我一看这俩家伙就来气，把他们扔了。哎，走，下去吧。什么黑白无常？哼！胡判官。哦。哎呦，丽娘啊，有什么事啊？看你这满面春风的样子，是有什么好事吧？我今天当了一回大侠。有事吗？怎么当大侠的？我在外面的时候，看见有几个人抢民女。于是我就冲上去，对着那个人的脸，然后他们就吓跑了。哎，解气，真是解气啊！丽娘啊，你呢，也不要一天到晚的在外面当什么大侠了，你自己的寻夫之事可要抓紧啊！你看看，这都过去多少天了？
柳公子，柳公子，该不是有病了吧？啊，果然是病倒了。哎，怎么有床不躺，偏偏伏案而睡呢？果然是个读书人，睡觉也不忘着文房四宝啊。不对呀，文房四宝乃笔墨纸砚，怎么没有纸呢？哦，原来纸在这里呀！待老夫看看这书生的文笔。哦，这书生竟然画了幅观音像啊！不对，这观音菩萨好生面熟，怎么越看越熟悉呢？这不是我的女学生吗？李娘啊，李娘！陈老先生，哦，陈老先生，晚生失礼了。这画是公子的？陈老先生，实不相瞒，这画是我在牡丹园中拾来的。好一个道貌岸然、不知羞耻的畜生！这样的诗句玷污我家小姐的清誉。陈老先生，这其中是有缘由的。什么缘由？我与杜家小姐早已相识，而且已经行了周公之礼。胡说！我家小姐生前一直待在闺中，你又如何能亲近于她？我们是在梦中。一派胡言！此事至此确实有些蹊跷，但晚生所说的句句都是真的。本以为你是个知书达理之人，可是没想到，你竟是个恬不知耻的放浪之徒。枉老夫救你来此。陈老先生，哟，陈老先生，这是怎么了？脸色不太好啊！让人给气的。哎呦，谁呀？那个姓柳的畜生！哎呦，老先生，老先生，哎呦，亏你还是个读书人，你说话这嘴巴，怎么也这么不干净啊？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，见着畜生那就得骂。这老先生，请留步。请问，柳公子怎么惹着你了？老夫都说不出口来。嘿，哎，你们还是赶紧把他赶走吧，别玷污了这里的清白。这小子果然不是个老实人，我得盯紧了。姐，我已经打探清楚了，如今太守府里修了个梅花观，里面住的都是些道姑。咱们找一个晚上动手，应该出不了差错。这样最好。里面的道姑是从哪儿来的？这些道姑都是以前紫阳宫石道姑他们。哦，六公子啊，哦，你这脾气好大呀！
石道姑何出此言啊？你能把陈最良那迂腐的老头气成那样，足见公子的脾气不小啊！石道姑那是误会，这其中确实是有隐情啊。哎，我不管你有什么隐情，我呢只管我这梅花罐的事情。我看柳公子你这病也好的差不多了，我这儿呢也不便收留男香客，我看公子还是……石道姑，我这个身子吧，还是觉得有些乏，还想再多叨扰几日。哎呦，我在这儿啊，多一个人就多一个人的花费呀。这年头，自己的日子都不好过，谁还顾得了谁呀？道姑的意思我明白，可是晚生这身上确实是没有银子了。你呀，赶快收拾行李吧，我已经通知过了赖头园，一会儿送你出城。道姑，在我走之前，晚生还有疑问。问吧。这梅花罐，是不是为了祭奠前任南安太守杜大人的小姐而修的？正是啊。哎，你问这个干什么呀？哦，你看啊，晚生在罐中叨扰说，在我走之前，理应去给这罐中供奉之人上炷香啊。你有这份心就够了。这正殿啊，是不许男香客进去的，就连陈最良那老头我都没让他进去过。哎，道姑，晚生诚心相拜，还望石道姑破例准我一回。好，就看你啊有这份报恩的心思，我通融一回。多谢石道姑，多谢。哎，不谢，你啊还是赶快准备行李吧啊！大王，营外5里处发现数千官兵，他们在那里设了埋伏，估计正有大队人马朝这里赶来。什么？杜宝老儿又要跟我玩狠招？要不我们趁他们主力还没赶到，先把那数千伏兵给干掉。不，杜宝用兵最爱使诈。你以为那几千伏兵是送到咱们嘴边的肥肉吗？不，那是跑到咱们跟前的诱饵。咱们要是围了他几千伏兵，他就能把咱们3万人都给围了。那我们怎么办？不接他的招，撤。那不是连营地也不要了？夫人临走之前，特意嘱咐我，不要跟官兵硬拼。看来夫人说的话是没错的。传令，撤到山里。是。山中，他们没和我们交手吗？没有，贼兵一见官兵出现就撤退了。我们先派过去的伏兵呢？贼人没发现吗？发现了。他们没有吃掉那些伏兵？没有。好个狡猾的李全，居然不上我服的当！大人，那咱们还进兵吧？哼，贼人学聪明了。传令，回城。慧珍。赖头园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姑母叫我来的，她说柳公子要走，让我送他出城。柳公子要走，我怎么没有听说啊？他是客人，住几天当然要走了。可是他的病还没有好呢。我这是道观，不是医馆。再说了，我看这几天他的精神不是挺好的吗？他的病呀，好的差不多了。可是，你干嘛总想着他留下呀？我是慧珍啊，你记住了，你现在是个出家人，你就是有还俗的心思，你的眼睛也不要总盯着一个过客的身上。这天底下有谁对你好，你心里是明白的。主持，我看你是误会了。我对柳公子没有半点别的心思。是啊，姑母，慧珍不是那样的人。哎呀，好了，不说了。
就算以防万一吧。再说了，赶柳公子走啊，那也不是我的主意，是那陈老头说的。他说呀，让我赶紧把柳公子赶走，以免啊玷污了这里的清白。你先下去吧。哟，老爷，你这画的是什么呀？啊，地图。地图？淮阳的地图。老爷，你每天在书房里都要对着地图看好久好久，好不容易出来走走，却也忘不了这地图。不敢忘啊，只怕稍有闪失，这淮阳就归了金人了。不至于吧？怎么不至于啊？金兵在北边已集结了20多万人马，城外还有李全的3万贼兵，他们要是来个两面夹攻，淮安和扬州就都难保了。哎呦，那可怎么办啊？本来我想先下手为强，除掉李全，可谁知他跟我来了个走为上策，不跟我交手。唉，此贼不除，后患无穷啊！老爷，你也不必太忧虑了，世事总会有解决的办法的。在我忧虑的时候，也只有夫人能安慰我了。哎呀，我也老了，有时候啊也愚钝，明白不了老爷的心思，也替老爷分担不了什么忧虑。所以我在想什么？我想老爷是不是该再找一个贴心的人了？哎呀，又来了！我不是说过吗？不娶不娶，我是不会娶小的。老爷，我是诚心为你着想啊。你要是真为我着想，就别再提此事了。老爷，以前你不让我提也就罢了，可如今丽娘去了，我又不能再生儿育女了，你总得替杜家的后世烟火着想吧？哎呀，哪有一个做妻子的逼着自己丈夫娶小的呀？哎呀，老爷，这俗话说得好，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。我是杜家的媳妇，我不能不为杜家的祖先尽孝啊。这种事情是不能强求的啊！不要再提了，不要再提了啊！哎，这事儿你就别管了，我会替你物色的。刘公子，这边。刘公子，请。柳公子，请。柳公子，请给小姐上香吧。
请走吧。这是天意要留我呀！不行，今晚我不能走。此事太蹊跷了，我得弄个清楚。这好好的天气，怎么突然下起大雨来了呢？这雨也下得太大了吧！我看柳公子今天就别走了。不碍事，不碍事，我打着伞走就行了。柳公子，你不能走，你的病还没有痊愈，要是路上再受了风寒，可如何是好啊？好吧，那你就再住几日。多谢石道姑。不谢。好一阵及时雨啊！丽娘啊，你巡抚的期限只剩下最后一天了，本官都替你捏把汗，你要抓紧呐。大人，为了这杜家小姐，您可没少操心呐。去把花郎叫来。是。大人有命，花郎来见。大人，花郎，你家小姐丽娘要找的那个柳公子，他人品怎么样？生前我并不知道，但前几日小姐曾对我说过，柳公子不仅人品好，而且有才。啊，好，要是这样的话，本官也就放心了。花郎啊，最近你培养的花怎么样了？回大人，花种啊，又多了3个。哦，虽然生长缓慢，但已能存活。啊，不错不错。好，花郎啊，按律本官应该让你马上转世人间，只是本官还想多留你些日子，你看怎么样？大人，您看得起花郎，有什么事儿，花郎理当效力。再说小姐还在这里，我也好与她作伴。好啊。那你先下去吧。是，大人。画像、题诗、折扇、柳条、牡丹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丽娘，
谁在唤我？这声音似乎听过，既熟悉又陌生。这声音是从那边传过来的，那边是往南岸的方向。南岸，谁会在南岸唤我呢？丽娘，为什么我们只能在梦中相见，在现实中却不能相逢？为什么你这样匆匆地离我而去？丽娘，你告诉我为什么？梅花罐，这道观又是什么时候修的？爱你丽娘之灵位，这一定是爹娘为我修的道观。已经过了2月有余，这柳条竟然没有丝毫枯萎，一定是沾了灵气。柳条尚在，柳生却何在？丽娘，丽娘，究竟是何人在唤我？尽度分明，似俨然；远观自在，若非仙。他年得棒，禅功课，不在梅边，在柳边。记得您家是杜小姐，丽娘。丽娘，这不是梦吧？是梦又何如？
如果是梦，那梦梅此生就不愿醒来。这么说，世上竟然真有死而复生之事。丽娘，那你现在是鬼？公子怕了？不怕。丽娘，你为我受苦了。这关公子何事啊？难道公子舍得让丽娘去死吗？我当然不舍得了，我现在宁肯替你去死。往日那秀才看书都要看到半夜，今晚怎么这么早就不见亮灯了呢？莫非他跟慧珍？不行，我得去看看。其实，能与公子重逢，丽娘已经心满意足。明日之后，丽娘就再也不能见公子了。为何？因为丽娘还魂的时限
只有9981世。